Hello， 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带来思维导图 iSource 的这个软件的一些高级技巧吧。之前说过 MindNote 啊，简单说过 MindNote， 但是 MindNote 没有 iSource 好用，没有 iSource 效率高，所以我后来就改用 iSource 了这个软件。这个软件应该是我记得是78还是88啊，也有可能是98，不记得了。大家去某宝，然后1-2块钱就可以买到。我用这个软件，首先我用这个欢迎来做演示，好吧？我之所以从别的软件改到这个软件，就是它支持的导出的文件格式比较多，而且它配合键盘用的话，它的效率比较高。好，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界面啊，你进来以后，它这个区域，点这个叉叉就回到主界面，然后这个里边有一些设置，我一会儿会讲到。这个是查找，这个是筛选，然后剩下这边就是建立和标注思维导图的，然后这边就是一个删除，这个呢就是一个注释，你点这个箭头，它就可以给某一个主题你选择的那个主题加注释，然后这边这个箭头呢是一个大纲视图。看一下，这是一个大纲视图，可以拉很大，然后把它合起来。这边呢就是一个注释，好，然后也把它合起来。首先我们说一下这个设置里边设置里边，我待会儿会讲到，好吧？我觉得，比如说像这些样式设置，什么颜色、字体这些，大家自己看一下就可以了，就不说了，好吧，不浪费时间。然后我先从最常用的快捷键说起吧。那大家长按 Command 键，然后就会出现这个软件的所有的快捷键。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我也不说，就是你自己下去看一下然后每个快捷键试一下就可以了。我重点说这么几个，首先就是方向键。方向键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个虚线框，虚线框现在在结束上，往上看一下我左右移动虚线框。好，我们回到欢迎上来吧，我们回到这儿来看我左右移动虚线框，这次比较明显吧，然后就是句号键。句号键呢可以折叠或者是展开这个层级句号键其实大家可以看这儿有一个加号和减号就是这个位置。句号键其实就是这个的快捷键，就是折叠或者展开你所选择的层级。然后呢就是数字键，0键数字键和加号键的区别就在于，数字键你按0键是只显示你所选择的这个主题，然后主题下所有的层级都被折叠。然后你按数字键1就是展开它的下一个子层级，你点2展开它的下2个子层级，你点3展开你选择主题下面的3个子层级，就以此类推一直到9。新建主题，比如说这个带桃心的这个主题后边我新建一个子主题，就直接就推宝键这就是新建它的子主题。然后呢我想在这个带新的主题前边建一个子主题，就是 Shift 加推宝在它前边建一个子主题。然后我想在这个带新的这个主题下方建立一个同级的主题，就是直接回车键。我想在这个主题的上方建立一个同级的主题 Shift 加回车是这样。然后我想删除某个主题，直接 Delete 就可以了。我想移动这个主题我想移动这个带新的这个主题，我怎么办呢？Command 加方向键，
大家可以看这个主题就被我移动了。下一个，比如说这个吧，这个是这儿有一段文字，我需要把这段文字，这个 PPT 里的文字复制下来，copy。这个是 MagicNote 的这个软件啊，把 PDF 上的文字转换成可编辑的文字。这个我在上一个视频里有说到，大家去看一下就可以。首先我选中这个主题，我直接 Command 加 V， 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建立了2个子主题。你原来复制的那段文字，如果它是有分段的，你在这个带薪的主题上，就是在它的副层级上直接Command 加 V， 它会复制出2个，每一段它都会形成一个子主题。如果你直接建了一个子主题，在这个子主题的编辑模式里边，然后 Command 加 V 去复制的话，它是一个子主题啊，它是一大整段，好吧？如果你复制的那个文件它就没有分段啊，就是这么一大段，你要怎么做呢？比如说我们把光标定位到这个位置啊，大家看刚才我在这种模式，我现在是选择模式，对吧？ Command 加回车就进入到编辑模式，然后你再用方向键控制就可以了，好吧？如果你复制过来的它就没有分段，就是一大段，你想要给它分成3、4个子主题怎么办呢？你把光标定位到这个位置，然后此时按 Tab 键，它就变成一个子主题，对吧？如果你再把光标定位到这个位置，你再按键盘上 Command 加回车，就变成一个同级的主题。就这段文字，你所选的光标后边的内容会变成一个同级的主题。插入在你的右上角，就是有一个画个圈写个 I， 这个这些我就不说了，这都是字体改样式什么的，这些就不说了。主要说一下这个图片，你插入一组图片比如说我插入这么一个图片，选中这个图片不要选这个主题，有区别的大家看一下，选中主题是这样的，我选中图片是这样的，然后图片的右下方有个小白色的方框，你拖拽就可以把它拖拽大一些，但是还是看不到怎么办呢？直接点空格就可以全屏这是我之前做的另一个思维导图，好吧？这是什么？这是插入图片，然后呢，插入这儿还有一个功能，就是插入涂鸦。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插入涂鸦这个插入涂鸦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可以用你的 Apple Pencil 或者用手也行用你的 Apple Pencil 在屏幕上画一些内容。比如说老师在上课在做笔记在讲课，你可以跟着老师做笔记这样随便画一些内容吧，然后点这个关你画的内容就被插入进来了。在这个主题下面前面有一个星号标了一个红心，这个是怎么做呢？就是还是这个插入这个键，在这个笑脸这个位置可以看到有一个收藏夹，有一个图库里边，比如说选这个感叹号，你长按的话，在它上方会出现一个收藏夹的字样，你点击一下，它就被加入到这个收藏夹加入到收藏夹，它就分别对应红心是1，红旗是2，叉是3，问号是4、5、6，对吧？然后你在键盘上，比如说我选中这个主题，我 Option 加6就可以插入进来 ，Option 加1、2、3、4、5，就我 Option 加数字键就分别对应收藏夹里边的1、2、3、4、5、6你可以加很多都可以，好吧？然后这个怎么取消呢？取消就是 Option 加0，Option 加1、2、3、4、5、6加0就可以取消。第一个就是这个查找，比如说我查找一下画吧，就是我刚才复制的这段文字查找一下画，大家可以看到这么多，我随便单击一条，它就可以定位到相应的主题上，
然后呢，这儿有一个点开这个齿轮，左上角的齿轮有一个聚焦与选定的主题，我把它打开。大家看啊，我选定的主题是这个，对吧？这个虚线框表示选中了，我选中的是这个主题。然后我把这个模式打开以后，它就只会显示这个主题所在的这一条线，别的主题都被淡显了。你再用方向键去移动，都是处于淡显状态的。选中别的任何主题啊，它都处于淡显状态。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把这个聚焦主题关掉，然后你让你所在这个导图不要选中任何主题。刚才我们是这样的，对吧？你在空白处单击一下，那个虚线框就没有了，就是现在没有选中任何主题，然后你再打开聚焦模式，好吧？然后你再打开聚焦模式，这个时候你随便选择一个主题啊，含选这个主题，大家可以看啊，就启用聚焦模式了，还是这一条线，但是呢，这个时候你移动你的这个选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聚焦模式会跟着你的选框来移动啊，是这样的。好，我选这个。好，这是两种聚焦模式打开方式不同，然后产生的效果会不同。聚焦模式一般你要配合这个搜索功能来用，比如说我找画啊，随便定位一个主题啊，看这个就清晰明了，对吧？在你做复习的时候，或者是你做思维导图复习的时候，这个就可以清晰的显示你需要复习的这一条主线。批件，比如说我随便选中一个主题，然后我单击批件，就给它加了一个进度。看啊，右下角这个小方框是一个进度，它就会在您所选择的这个主题和它的副层级之间加上这个进度。比如说你把它折起来，在副层级上也可以看到。我选中它后再按 P， 你连续按 P 几键，这个就比如说我要背单词或者是干什么啊，这个主题里边有50个单词，我今天背了25个啊，我给它标记完成了一半，对吧？就可以这样标记。然后哪天背完了，我打个对号，或者是直接不需要这个就可以。大家可以看到啊，比如说这个，我想让它在带新的这个主题上也显示这个进度，怎么办呢？它显示不过来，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就是你需要在这个主题上回车建一个空白的主题，然后按 P 键啊，大家可以看到它因为是在这儿建了一个空白的，然后它在这个就是带星号这个主题的这个主题上，它也会出现这个完成的进度啊。这个时候你再把这个删掉，你再把这个空白的删掉，然后它这个进度的显示的这个小方框就会显示到这个主题上来啊，就这3个主题就被关联起来了啊。比如说我选中最后一个点 P， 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副层级和副层级的副层级这个进度都会同步更新啊，就是这样。但是如果你不建一个空白主题，直接点 P 的话，它只会在副层级上啊。比如说我在这儿啊，我在这个1这个主题上点 P， 只会在它上一个副层级上显示这个进度，它上个副层级是不会显示的。建立一个空白的主题，然后 P 才会有。好是这样的。好，这里还有一个要说的，比如说我现在选中的这个主题，我已经完成了，我给它标记成完成，打对号，对吧？我完成的主题呢，我其实可以在这个左上角这个齿轮里边，我把第3条隐藏已完成任务，我把它打开，我完成的主题，标记为完成的主题就被淡显了。但是像我这个主题还差一点点没有完成，它是不会被淡显的这个就方便你复习过的内容你给它淡显，没有复习过的内容让它正常显示。拿这个主题，好吧，拿这个主题举例，
这个主题我在它第一个子层级上，我 Command 加1，大家可以看到啊，它这儿多了一个1的这个序号。我下一个 Command 加2，啊，这个是什么意思呢？看1212这个小方框里边，这个小方框里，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给了它一个优先等级。给了一个优先等级，这个优先等级有什么用？就是你在做完一个大思维导图，你需要重点复习的内容，比如说时间不够了啊，马上要考试了，你需要重点复习的，你给它标个优先等级1啊，先把优先等级1的复习完啊，如果有时间再去复习2、3、4、5，好吧，这个等级可以往后一直排。这个怎么用呢？这个在这个筛选这里，看这个啊，显示主题这个位置。显示主题有一个这个优先级1啊，选中优先级1，大家可以看到，被你标为优先级1的就会被显示出来，没有标明优先级或者优先级不是1的都会被暗显，都会被淡显。可以看到啊，这个位置也是被标为优先等级1的。说了优先等级1，我想显示优先等级2怎么办呢？这儿没有，对吧？没有的话，可以直接在这个编辑模式啊，直接在编辑模式里边把优先等级1，把后边这个等号后边这个1改成2，点击保存，把名字也改成2，点击保存就可以了。然后我在显示主题里选这个优先等级2，大家看一下，就变成优先等级2。对吧？也可以新建啊，在这儿新建一个啊，把刚才那个代码复制过来，等于2，也可以。好吧，这个就是筛选器的一些使用。好，然后别的我没有说到的，我觉得都是很简单的，不需要说。还有一个需要说的，就是这个啊，这个链接。你选中一个主题，按 Shift 加方向键就可以进行多选，然后点这个链接，就可以把它这个链接起来。然后你这个时候再点这个 I 键，右上角这个 I 键，就可以对它这个链接的这个形式啊进行更改，啊样式进行更改，对吧？比如说改成这样的啊，好。然后它这个示例文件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写的还挺详细的，我觉得。好，今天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欢迎大家3连并且关注一下。OK， 拜拜。